白天，早上好。现在是早上的5点钟，天气冷。喂，白天吃饭。妈，真香！哎呀。擦擦脸，干干净净，白白胖胖。选一件今天穿的衣服，穿哪个呢？黑的，哎，挺好的是吧？今天我们要带的设备，牵引绳、GoPro、大剪云台和无人机。还有最重要的手指。现在这个小书包，装一些简单的东西，应急可用。正好，今天的学生一点问题。出发。完成，歇一会儿上楼。进去。